没加料。老铁们，我刚泡回来我们家一根竹子，这个里面有佳酿，我现在把它打开喝掉它。我去，这流力也太大了吧，杨梅佳酿，老铁，哇，今天买了，你看杨梅佳酿，甜甜的，特别好喝。哇，这里还有这么多辣椒，杨梅佳酿甜甜的，特别好喝，我先喝一口吧。喜欢的老铁给我来个双击加关注哦。老铁们，我刚破坏了我们家一根竹子，里面有佳酿，现在把它打开喝掉。今天我口开的小一些。老铁，猜猜这个是什么佳酿？杨梅的佳酿哦。喜欢的老铁给我来个双击加关注吧，先品尝一口，真好喝，双击啊老铁。老铁们，这个里面有佳酿，我现在把它打开带一壶回家喝，这个壶我今天要装满带回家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哇，哇，这个尖儿挺厚的，高粱的佳酿，老铁，你看，高粱的佳酿，先尝一口，太好喝了，我带一壶回家尝尝。想喝佳酿吗？喜欢的老铁给我来个双击加关注吧，我很有胆子再吸一个。老铁们，我来开一个我们家的足酿，你们来猜一下这个里面是什么佳酿？猜到了吗？如果打开是绿色的，老铁们给我一个关注，如果打开是红色的，老铁给我一个爱心哦。看看，哇，杨梅的佳酿，老铁，啊，杨梅的佳酿，哇，好多好多好多，你们肯定在想我没有办法喝了对吧，用管子吸一个，冰冰凉凉的好喝，老铁，别忘记。